涉嫌性侵，一审被判十三年有期徒刑，附加驱逐出境。目前案件仍在审理中，而他主演的《青簪行》也被认为从此无法播出。不过近日却传出该剧有望死灰复燃，据悉剧组找来林更新重拍，且已经签了合约。知名网站豆瓣还更直接将主演阵容换成林更新名字，虽然未得到官方确认，但消息一出，就网友先用 AI 换脸技术制作一段预告片，可以看到林更新的脸换上后完全没有违和感，画面相当自然，当中的网友都相当期待。不过由于近年来中国影视界出现许多新规定，青簪行未来能否重新过审定档仍面临考验。you